近日，有媒体拍到马思纯开着豪车外出，在等红绿灯的时候，一边跟副驾驶的女士聊天，一边将手里白色四卫生纸一样的垃圾扔出窗外，动作很是熟练。这一幕正巧被媒体拍到，说实话，这一举动实在太败好感了。就马思纯现在的状态，口碑不就口碑的自己应该也不在乎了吧？粉丝口里大呼失望，人家可能还觉得你是谁呢？要你管呢？自从马思纯跟张哲轩恋情曝光后，彻底放飞了自我，身材一度走样，从青春小花变成了中年大妈，身材是人家自己的，人想怎样就怎样。可作为公众人物随意乱扔垃圾，这就是素质低下的体现了。作为普通人的我们，看到其他人开着车从车里扔垃圾还气愤的不行，更何况有粉丝滤镜的明星。马思纯这身材不管理可以，这素质真得管管了，也别整天拿自己生病说事不沾边。话说马思纯新片断桥正在热映，这一乱扔垃圾的举动不仅是给自己抹黑，也是给自己的新电影招黑，长点心吧。话说关于马思纯乱扔垃圾素质堪忧你怎么看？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。你怎么了？这年头谁不抑郁？你别想那么多就好了，别动不动就拿病说事儿。想拍点儿，谁不痛苦？别看多了吧，爷爷。